事吧？温书记，你为什么不听江总的解释呢？那天我只是没下药，江总是迫不得已才帮我解药的。你也贱！我承认，我跟苏秘书有过一次，但你就没错吗？要不是你疑神疑鬼给苏可依下药，我怎么可能错过你见？老婆，别闹了好不好？你要是看苏秘书不顺眼，你要是不想让他离我近一点，我可以让他去销售部做经理。我发誓，真的只有那一次，我以后再也不会突破底线了，好不好？我都听江总。温书记，你就原谅江总这一次。江远修，你这副装深情的样子，比直接不爱了更让我和谐。通知律师做离婚财产分割吧。不可能，我不同意。我不过是犯了所有男人都会犯的错，我都发誓不会再犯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可我们已经离婚了。说说，闹脾气吃醋也要有个限度，我是不可能同意。现在你还觉得我是在吃醋是吗？江远修，你看好了，这是离婚证。江远修，我们早就结束了。是上周安排员工体检的结果出来了吧？正好我要去找燕修，给我吧。这份体检单有点儿，那就麻烦太太了。苏可英不是燕修的秘书，她竟然得了艾滋病。刚刚就看她脸色有点不太对，确实有病。江总，可言，不然等。江总，你不是说温书姐姐在床上冷淡又无趣吗？让我来帮你吧，你难道就不想要我吗？可言，我答应过他不会放其他女人，这是我的底线。也。叔叔，我知道你眼里容不下沙子，我发誓，这一生只会忠于你一人。如有背叛，就让我得绝症而死。嫁给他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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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嫁给他。哎，中午，所以我是不是还得谢谢守住了这条底线？没什么好伤心的，按他的付出，就应该及时清理掉。老婆，你怎么过来了？公司安排员工的体检结果出来了。什么声音？没什么。对了，老婆，你找我有什么事吗？也没什么事儿。今天结婚5周年纪念日，晚上早点回家。我有事。江远修，我给过你机会的。太太，体检结果交给江总了吗？他有说什么吗？江总会处理好的。体检结果要严格保密，你去工作吧。好。太太这么快就要走啊？我听江总说，太太眼里容不得沙子，我看你挺能容的。玩这么花，就不怕承受不住后果？是有点承受不住。江总说你在床上就像条死鱼，
无趣又扫兴，不然也不会每天缠着我精疲力尽了，对吧？呀，真是对不住，都怪刚才江总在办公室非缠着我，太太不会怪我吧？江彦修就只告诉过你，我眼里容不得杀子，什么意思？我眼里还是容不得脏东西。江总，老婆，不管你变成什么样子，我都爱你。妈说的对，真心瞬息万变，男人的心最不值钱。给我准备2份离婚协议，今天就要。老婆，还生气呢？苏秘书能力强，公司不少业务都是他谈下来的，我当时只能维护他，用他寒了员工的心呀。你别多想啊。你还记得求婚的时候对我发的誓吗？当然，我江叶修这辈子只会有你一个女人，绝不会让你受半点委屈。老婆，我跟苏秘书真的没什么。今天是我们结婚纪念日，我今晚不工作，专心陪你，别生气了好不好？别磕碜吧。哦，好，我这就过来。哦，苏秘书在应酬的酒局被人下了药，我过去的。有什么话等我回来再说。你别这么小家子气好不好？结婚纪念日什么时候不能过？苏秘书现在很危险。先把这份协议签了。我说了，苏秘书被人下了药，情况很严重，你能不能把这份协议签了，我就让你去。我很快回来陪你啊。江远修，今晚你要是回来，我就把苏可英这份确诊艾滋的体检报告给你。结婚5年，我想分开的时候，彼此都体面一点。苏秘书，喝完这一杯，合作的事儿咱们还得好好谈谈。你别动，我不能。啊，喝，哎，好。可言，可言，江总，可言，你怎么样？江总，我好难受，我好热，江总你帮帮我。谁下的药？谁？哦，江总，是您太太让我这么做，她说想给苏秘书一个教训，让他以后离您远点。是啊，江总，都是您太太让我们这么干的。我们走。如果可言有什么事，我是不会放过你们的。江总，我好难受，你帮帮我，我不会告诉太太的，江总。可言，
可嫣，你再忍忍，之前那几次已经是底线，我答应过温叔不会实质性出轨。可是我被下了药，今天如果不是你到的及时，恐怕是我设计的太早了。我没事，我去冲热水去。温叔，这是你犯下的错，我不算违背誓言。就这一次。苏可音啊，苏可音，你还真是为了钱，什么男人都不挑，会得艾滋病也是必然。江夜兄，你果然还是背弃了曾经的誓言。告诉我为什么？这话应该我问你才对吧？就因为苏秘书不小心把咖啡泼你身上，你就这么气恨是吧？让那些老板给他下药，你知不知道？昨天他失去了自己的第一次。还真是他说什么鬼话你们都信，第一次，真是可笑。你觉得是我让那些老板给他下药的？不然呢？温叔，你怎么变成这样？从这里到云皇 KTV 有13公里，我要真想找人教训他，苏可音会在那儿装模作样，等你开车过去30分钟救他。夏雨兄，你的脑子呢？连地址都知道还敢狡辩！别做傻事，我马上过来。要是苏可音出什么事，我不会就这么算了。江总昨天缠了我一晚上，腿都软了。温书记，江总已经不喜欢你。如果我是你，就会在被江总彻底厌弃之前离开。江夜兄，这是你自己选的路，别后悔。大小姐，你让我托人办理的离婚证下来了。这1个月里，他将我正牌太太的颜面往地上踩。大小姐，这是今晚拍卖会的邀请函，听说会上会拍出一支能够治疗艾滋病的抑制剂。艾滋病抑制剂。另外，主办方说江总也会去，而且还带了一个女伴。也好，江夜兄，你不给我应有尊重，那我也没必要给你再留脸面。传闻江总和江太太恩爱不已，想必这位小姐就是江太太了吧？这是我的私人秘书。明总真是好眼力。虽然现在苏秘书还没上位，不过很快就会是江太。温叔，你别自己心脏看什么都脏。1个月了，还没反思好自己的错误吗？我的错，我是错在没替苏秘书非自导自演被下药的锅，还是错在这1个月没管你，
能陷入什么冤枉路？江远兄，现在的你真让我感觉到可惜。不是这样的，温书姐，我不是故意跟你抢江总的。今天拍卖会上这么多社会名媛，你不想我在这动手抽你吗？文书，你简直不可理喻！欢迎各位贵宾参加秦氏的拍卖会。今天的第一件拍品是清朝皇室的东珠琉璃镯，起拍价80万。江总，温书姐一直对我有意见，要不拍下这个镯子，当做我给温书姐的赔礼吧。可音，你还是这么善解人意。文叔，上次是你不对，给可音道个歉，我可以当做什么事情都没发生过。100万。文叔，我都给你台阶下了，你还想闹到什么时候？好，这是你自找的。130万，130万，160万，160万，200万。文女士出价200万，1000万，江总出价1000万。上次文叔买通人给你下药，该买下这个镯子给你赔礼道歉的人是他。1000万1次，1000万2次，1000万3次，成交！恭喜江总出价1000万，拍下琉璃镯。江总，这么贵的镯子给我不合适，你对我这么好，我怕温书姐知道了会生气怪我。你值得，更何况这是他做错事的代价。接下来的这件牌品是秦院士耗费数年时间研发的艾滋病毒抑制剂，全国仅此一支，起拍价1000万。现在开始竞拍。终于来了，2000万。温女士出价2000万，2300万。这位先生2300万，2500万。这位女士2500万，3000万。温书姐好端端的，这么着急跟价做什么？应该不会是……不会的，应该是我想多了。你想做什么？应该不是温书姐得了艾滋病才这么着急跟价的吧？文叔，你为什么这么想得到那只妖精？说，你是不是得了艾滋病？江太太得了艾滋，真的假的？江远兄，你真是无药可救。3500万。魏女士出价3500万。你要是没得病，这么着急抬价干什么？4000万。1个亿，江总出价1个亿。直接抬价到1个亿，难道江彦修知道自己得病了？算了，没必要跟了。1个亿1次，1个亿2次，1亿3次，成交！恭喜江总出价1个亿，拍下病毒抑制药剂。看来江彦修是不能自食恶果。江总，既然温书姐姐这么想要这支药剂，要不就让给她吧，万一她真的得艾滋病了。文叔，回答我，你这么想得到这支抑制剂，是不是因为你得了艾滋病？如果我真的得了艾滋，你会把这支药剂给我吗？文叔，你真的背着我出去乱搞？看样子，如果我真的得了艾滋，你也不会把药剂给我的。文叔，如果你真因为乱搞染了病，我摔了也不会给你。江总，那你就摔了吧。你真以为我不敢吗？文叔，是你先背叛的，别怪我。江远兄，你知不知道，这是唯一一支抑制药剂？我当然知道，这是世界唯一一支能够治疗艾滋病的药剂。文叔，这就是你背叛我、背叛我们婚姻的代价。温书姐，你自己在外面乱搞得了艾滋病，现在还要求江总花钱买药剂救你，你怎么可以这样？自己不检点得了艾滋，
还要老公花钱买药，怎么会有这种可恶的女人？文叔，回答我，你是什么时候背着我出去乱搞的？你们就这么确定得了艾滋的人是我吗？不然呢？不然刚才药剂出来的时候，你这么紧张干什么？文叔，事到如今了，你还想狡辩？狡辩？那你好好看看，得了艾滋病的人到底是谁？得艾滋的人，除了你这个不知检点的，还能是艾滋病阳性患者苏可音。苏可音，可音得了艾滋病。不可能，是不可能！我每次约会都做了错事，怎么可能会染上艾滋病呢？可音，上面为什么会写了你的艾滋病？回答我！江总，我没有。你知道我是有多洁身自好的，我怎么可能染上这种病呢？温书记，我知道你一直对我有意见，担心我年轻貌美抢走江总。我可以理解你的不自信，但是你怎么能伪造出这种病例来污蔑我呢？火仇是你，污蔑你，难道不是吗？在上个月的酒局上，是你买通了老板们给我下药。如果不是江总来得及时，差点就被他们毁了。真的假的？林老板都指认你了，你还有什么好狡辩的？上次没能毁了可音，这次你又造假，山远兄，事到如今我也没什么好跟你说的了，那你就瞪大你的狗眼看清楚，买通林老板下药的人到底是谁？这是怎么一回事？江总，看不出来吗？苏可英为了陷害我，把你公司的中药资料卖给了林老板。我没有，江总，我不明白为什么温书姐会对我的恶意这么大。抛开公司重要资料不谈，你知道女孩把自己的清白看得有多重要？那可是我的第一次，我怎么可能自导自演下药，把自己陷入危险呢？可音，江总，这是我的第一次。温书记，我知道你讨厌我，我辞职离开就是了。我求求你不要再这样逼我了，好吗？我真的是脸都不要了。文书记，够了！江总，我相信可音不会拿自己的清白开玩笑，倒是你，我今天才发现，我从来都没有看透。你没看透的，不只有我一个人吧？第一次是吧？我真的好奇，一个月能跟不同男人进80回酒店的女人是怎么留住自己第一次的啊？怎么会这样？我平时都很谨慎，每次去酒店都会刻意避开摄像头。叔这个解释是怎么查出来的？这照片是怎么一回事？我要你给我个解释！还好我够谨慎，都没拍到脸。江总，你难道不信我吗？你再仔细看看，这照片上的人真的是我吗？如果照片上的人是我，以温书姐对我的讨厌程度，怎么可能只拍到一个背影，连脸都没了？这照片上的人根本就不是我。温书姐，我知道错了，你放过我吧，但你不要再用这种造火谣的方式来逼我。我以后会离江总离得远远的，我会把江总的电话和微信都拉黑的。行了，别演了，烂掉的男人你喜欢就给你了。我没有啊，一个爱装，一个真信。
那就锁死。江远兄，离婚吧，我不要了。你说什么？你要跟我离婚？对，终于等到这天了。等温叔跟江总离婚，我就是名正言顺的江太太。为什么？我不就是忙公司的事情1个月没回家，带苏秘书参加了几次商会，你就要跟我离婚？只是参加了几次商会而已吗？好，我承认我和他有一丝丝的越界，但那也都是为了公司的业务。你能不能别总疑神疑鬼的？我和苏秘书清清白白，从来没有做过对不起你的事儿。清白。我江彦修问心无愧。是在酒店大长房上睡了1晚的清白吗？那你还真是问心无愧。江总，我真的受不了了。江总，江总，我好热，好难受，你帮帮我好不好？可您再忍一忍，马上就好了。刚刚江总啊说的正气凛然，我们都以为是误会，没想到这2人真有一腿。呸，真会装啊！老婆，你听我解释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解释？解释什么？解释你跟苏可依没有关系吗？我也是有苦衷的，要不是你给他下药。江远修，你真贱！江总，你没事吧？温书姐，你为什么不听江总的解释呢？那天我只是被下药，江总是迫不得已才帮我解药的。你也贱！我承认，我跟苏秘书有过一次，但你就没错吗？要不是你疑神疑鬼给苏可依下药，我怎么可能错过你一件？老婆，别闹了好不好？你要是看苏秘书不顺眼，你要是不想让他离我近一点，我可以让他去销售部做经理。我发誓，真的只有那一次，我以后再也不会突破底线了，好不好？我都听江总的。温书姐，你就原谅江总这一次。江远修，你这副装深情的样子，比直接不爱了更让我恶心。通知律师做离婚财产分割吧。不可能，我不同意。我不过是犯了所有男人都会犯的错，我都发誓不会再犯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可我们已经离婚了。说，闹脾气吃醋也要有个限度，我是不可能同意。现在你还觉得我是在吃醋是吗？江远修，你看好，这是离婚证。江远修，我们早就结束了。温叔这个蠢货，竟然舍得离婚，太好了。离婚证？怎么可能会有离婚证？我根本没有签过离婚协议，你有必要造个假的离婚证来威胁我吗？迟到现在，江远修还以为我在跟他闹脾气。江远修，离婚证我送到了，你接不接受，我们都没有任何关系。老公，只要你不触碰婚姻的底线，我就永远永远爱你。要是我触碰了底线，难不成你真舍得跟我离婚啊？当然，如果你碰了，那就说明比起我，你更爱你自己。不可能，假的！我不同意离婚，我不同意。老婆，我跟苏秘书真的只有他被你下药的那一次，你怎么就不能理解我的迫不得已呢？放手！不放！我不信，一次意外就能断送我们5年的婚姻，我不信！
修，你与其在这为自己的出轨找借口，倒不如去医院赶紧检查一下自己有没有得艾滋。叔叔，叔叔，文叔，文叔，这巴掌打的可比我当年用力多了，也不知道手抽疼了没有啊？你说姓姜的跟温小姐有没有离婚？啊，秦院士，你问我呀？温小姐眼里容不下沙子，我跟你赌一只病毒一只鸡，就算他们现在没有离婚，以后也肯定要离的。这两个人，以后我不想在秦氏集团的任何场所见到，知道该怎么做了吧？是，我会把他们纳入黑名单。还需要一支药剂吗？我可以替你重新研发一支。温小姐，还记得我吗？马上就要出国留学了，再不表白就来不及了。温同学，我喜欢你很久了，你能……我不是故意的。我有流氓！不能心急，7年前就是因为太过心急才坏事，这一次一定不能重蹈覆辙。去查一查江彦修和温小姐有没有离婚。不如去医院查一查自己有没有染上艾滋病吧。温叔就这么认定我染了艾滋病？可那天晚上，可依明明是第一次，我不可能看错呀。江总，这是我的第一次。可依这么善良，应该不会骗我的。可温叔说的也太肯定了。江总，都怪我，如果不是那天晚上酒局上我被下了药，害得你要为我解毒，温书姐也不会生气要离婚。我没有签离婚协议，那离婚证是假的。可言，你确定你没有染艾滋病吗？江总，你怀疑我？我在公司有多亲身自豪，你是知道的呀。难道非要我去医院做体检，你才肯相信我？那就去体检吧。我不是不相信你，而是我这1个月的确感觉到身体乏力、犯恶心。我们去体检也能安心啊。更何况，温叔不是口口声声污蔑你乱搞染了病吗？等体检结果出来，我也能还你个清白啊。原来是这样，江总，你真好。就一个小小的针孔，以前1分钟就愈合了，今天却过了10分钟还没好，不会真的有什么问题吧？哎，护士，检查结果最快什么时候能出来？最快也要明天下午。江总，今天晚上去我那里睡吧。今天温书姐在宴会上闹得这么厉害，恐怕没这么快消气。苏可音的抽血伤口怎么愈合的比我还慢？还是等明天的体检结果出来再说吧。公司还有点急事儿，今晚就不去你那儿了。
不会的，温叔连下药这种事情都做得出来，造假病例逼我服软，再容易不过。苏可因为了陷害我，把你公司的中药资料卖给了林老板。江总，您有什么吩咐？找人查一下上次云皇 KTV 下药事件到底是谁指使的，还有，再查一查苏可音最近几年有没有和其他男人接触。明天之前我要看到情况。是。温叔，你不是口口声声污蔑可音乱搞染了病吗？等体检结果出来，我看你还怎么狡辩。这么小的一个针孔，出了半个小时的血才愈合，我不会真的，不可能啊！我每次都做了安全措施的，可万一明天的体检结果真得了艾滋，江远秀不会放过我的。不行，我不能赌明天的结果。Hocus pocus, ouchie bow, ouchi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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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uchie bow。喂，林云哥哥，是我。可音妹妹，有什么事儿？我现在在你们温家医院，有些事想麻烦林云哥。你说。我闺蜜刚在你们医院做完体检。可检查结果要明天下午才能出，凌云哥，你可以帮我加急出这份体检结果吗？今天就要。加急一份体检单嘛，我一句话的事儿。但是，你想怎么报答我呀？凌云哥，我什么都可以答应你，哪怕是我最重要的第一次。我什么都可以答应你，哪怕是我最珍贵的第一次。啊？结果马上就会出来的，不可能！我每次都做了错事，我不会得艾滋的，不会的。是我的检查结果出来了吗？这是你和你老公的体检报告，自己看吧。怎么会？我怎么可能得艾滋呢？护士，是不是你们检查结果出错了？我明明做了错事呢！我们检验了3次，不会错的。你现在的情况不是很乐观，早点安排治疗吧。温叔说的是真的，真的得了艾滋，我该怎么办？如果得了艾滋，那江总，江远兄，你与其在这为自己的出轨找借口，倒不如去医院赶紧检查一下自己有没有得艾滋吧。江远兄也被我染上艾滋了。如果让江远兄知道他的人，肯定不会放过我的。不怪温叔这个贱人，明明知道我得了艾滋，要让江远兄把那只一只药剂给毁了。温叔这个贱人，分明就是故意的，贱人！温叔，你毁了我的药剂，我也不会让你弟弟好过。可音妹妹，答应你的事情我都做到了，那你呢？这可是你自己要求的，那就怪不得我了。不会的，林哥，我也没什么可以回报给你，
就把我最珍贵的第一次给你，好不好？好啊！我现在把酒店位置发你，1个小时后见。好。妈希望你跟燕修能幸福一辈子，但是真心一别，叔叔，千万不要像我一样为了婚姻失去自我。燕修，我就把叔叔交给你了。万一有一天你变心了，放他离开，好不好？妈，你放心，我江研究会用一辈子宠他、爱他，把他捧在手心里，绝对不会让他受半点委屈。可笑的是，这1个月来，我受的委屈，全都是你带来的。所以，我不要你了。文叔，今天在拍卖会上到底怎么回事？你给我一个解释。你都已经看到了，我跟江彦修离婚了。胡闹！就因为一个女秘书，当着这么多社会名流的面闹离婚，脸都让你给丢尽。我平时就是这么教育你的啊！哪个男人不偷腥？我告诉你，你现在立刻马上回去给江总道歉，求他原谅你。怎么影响不到？当年不就是你把我妈气成绝症，扶小三上位，把温凌云那个私生子接回温家当大少爷了吗？这些不都是您亲自教给我的吗？文叔，你就是这么跟你爸说话的？您都有脸做，我为什么不能说？好，就当我对不起你妈妈啊！叔叔，听爸爸说，温家现在正在跟江氏集团谈一笔几10个亿的大项啊！你听爸爸的话，我跟他服个软，好不好？离婚的事不要再提了。晚了，离婚证已经办下来了。什么？太太，你真的跟江总？我们已经离婚了。把别墅里不相干的东西都清理掉吧。还有那张结婚照，拿下来扔掉吧。江远修，既然这场婚姻做不到体面结束，那我就祝你跟苏可依恩爱一辈子吧。我搬家就一个行李箱，你平时也很忙，不用特意来接我的。叔叔，你真的跟江夜修离婚了吧？离婚证都下来了，当然是真的了。不会复合了吧？不会，我有洁癖，从来都不捡垃圾。4个2，20，5个1，再开！我一起来开，我输了，跟着哥。燕哥，你说这嫂子也太不懂事了啊！就因为你跟那个苏秘书走得近了点，他就在拍卖会上给你闹离婚。你说他把你的颜面往哪放？哎，燕哥，你平时就太惯着他了。我跟你们说啊，我这5年够对得起他了。
圈子里面谁会在外面找女人？你不找吗？我找啊，你不找吗？一样的。行了，天堂，喝酒。我都说了，我跟可叶只是意外。他昨天给我甩脸子，还弄个假离婚，还来威胁我。他跟我睡了5年，5年呐！他离了我一步，看看谁还要呢？哎，燕哥，行了，少喝点啊，别喝了。更何况又不是我的错，是他买通人给可叶下药，我是迫不得已才给可叶当解药的呀。你说我有错吗？你们说我有错吗？没错，我们都觉得燕哥你很尊重他了。没错，他为什么还要跟我打闹？我没错，他为什么要跟我提离婚？叔为什么就是不理解我？为什么就是不理解我呀？燕哥，嫂子心眼小，一时半会儿理解不了也正常。嫂子那么爱你，怎么可能因为这点小事跟你闹离婚啊？你们说的对，还以为这点小事跟我打闹，无非就是想让我给他服软、愧疚。但是他吃醋的嘴脸，真是让我恶心。燕哥，你受伤了，我送你去医院。叶修，你被烫伤了，我送你去医院吧。江叶修，你真贱！哎呀，老师，别搞，在流血，别搞我！文叔现在肯定很得意吧？他真以为我不舍得跟他离婚吗？他就是仗着我宠他，他才这么肆无忌惮。哎，起来！等明天可印的体检结果出来了，他就会知道，一切都是他的错，都是他的错。哎，好，燕哥，你手受着伤呢，你先松开啊，快松手。错的不是我，是他诬陷陷害可印，才导致我突破底线。他凭什么提离婚？燕哥怕是喝醉了，怎么办？叫嫂子来接他吧。喂，嫂子，这燕哥啊，他喝多了，他手也不小心弄伤了。你说这，我们在云皇8号包厢，你先收尸就去找苏可音，别来恶心我。拜托，他是燕哥，你怎么能？文叔怎么能这样？太无情了吧！要不让苏可英来接燕哥？行吧。凌云哥哥，这是我的第一次。第一次？放心，我会对你负责的。喂，燕哥在 KTV 喝多了，你快过来。什么？好，我马上过去。凌云哥哥，江总那边出了点急事，你知道我一个打工的助理是拒绝不了的，我得赶过去一趟。等下次我再认你处置，好不好？你姐跟江燕修离婚了，江氏集团那边一直压着我们的投资款不批，你赶紧回来一趟。这个关键时刻离什么婚呢？没说他疯了。哎，
别喝了啊。燕哥的手都包扎半小时了，怎么还在流血啊？我肯定想多了。江总，江总，你没事吧？你没事吧？叔叔，我没错，我们不离婚好不好？江总，是我，走，我带你回去。叔叔，慢点。江总，没事吧？老婆，是你来接我的吗？别跟我闹离婚了，我爱的只有你。我发誓，我和苏可印那次只是个意外。江总，认错是不是因为我们没有孩子，所以你才没有安全感？那我们就要个孩子，这样你就不会把离婚再挂在嘴边了。那把第一次给了你的苏秘书，一个用来解决我需求的玩物而已。叔叔，我爱的只有你。江燕修，你可真够无情！反正你也被我传染了艾滋，那就再加重一次。好，我们生个孩子。我的手怎么？昨天划的伤口，怎么一晚上还没结痂？不会的，不会的，肯定是因为喝酒影响了愈合。对，老婆，我就知道。你怎么在这儿？江总，你昨天把我当成温书姐了，还跟我……昨天晚上的人是你啊！你为什么不把我推开？医院的体检结果还没出来，为你这……江总，我没有得艾滋，这是医院今天刚出的体检单。检查报告帮你改好了。好，这是你的酬劳，记住，一定要保密。结果已经被我修改了，我绝对不会让江衍修知道他被我染上了艾滋病。可印，我就知道你洁身自爱，肯定不会染上艾滋的。有了这体检单，我看温叔还有什么脸跟我闹？我得病的这件事情隐瞒不了几天。上次拍卖会上，一只药剂卖到了1个亿。只要能从江念修那里捞到一笔钱，就可以逃到国外治病了。江总，这是什么？人工智能投资合作。最近公司不是找不到什么高回报的好项目吗？这家公司海外前景很好，或许公司那20亿可以投给他。那海外公司就是个空壳子，只要我骗江彦修签了这份合同，就能分到1半，那可是10个亿。这项目确实不错，但那20个亿的投资款是准备投给温家的。温叔，他都跟你离婚了，你还想着他？要不是他这1个月跟我闹冷战，我也不会搁置给温家的这笔投资款。换项目这事儿还是……江总，你对温书杰可真好，
昨天他在拍卖会上当着那么多人的面打你，还污蔑我们得了艾滋病，可你依旧这么爱他，我真羡慕。江远修，你真贱！我这几年的确太放纵了。可言，这个海鸥公司可信吗？20个亿，可是江氏集团1半的现金流。当然了，江总，你还不相信我吗？那就他这家吧。好。就差一点，差一点我就能骗到20个亿了。江彦修，你跟温叔俩到底在闹什么呀？妈，那都是一点小事儿。整个圈子都知道你们俩在闹离婚，这是小事儿。你也是，知道温叔他心眼小，你怎么还让他抓住你出轨的把柄了呢？那只是一个意外啊，妈。我跟你说啊，温叔他们家现在医疗产业现在做得越来越好，我是不会同意你们俩离婚的。明天晚上生日宴，你带他一块儿过来，我劝劝他，跟你服个软。知道了。江总，那这合同先放着吧，我再考虑考虑。好。喂，先生。通知温叔一声，今天晚上在皇城酒店参加妈的生日宴。啊！可是太太她已经……爷不说过我没给她台阶下，今天要是在宴会上没看到她，江氏集团给温家那20个亿就此作废。可是太太昨天已经离开了呀。还有脸回来？这对登堂入室的情妇跟私生子都有脸在温家待着。爸，我怎么没脸回温家？你放肆！什么情妇啊？她是你妈！一个插足别人婚姻、逼死原配的第三者，他也配？文叔，我告诉你，我妈和爸才是真爱，不被爱的才是小三。你这么恶毒，难怪江彦修要跟你离婚。我问你，你真的和江彦修离婚了？离了。你疯了！咱们家医疗部急需进一批仪器，急需20个亿的投资款，这么关键的时刻，你和江彦修闹离婚？我告诉你啊，你现在马上给我滚回江家和江总认错，离婚的事不作数，听到没？是啊，叔叔，江总多金又优秀，在外面顶不住诱惑也属实正常。他在外面玩个几年也就收心了，你别不知足啊！你这么知足，怎么不让温凌云把家产还给我？像温凌云这种连20个亿投资款都搞不定的废物，还需要我去联姻乞讨？爸，你精心培养的继承人怎么这么没用啊？你给脸不要脸是吧？反了天了你！文叔，别怪我没有提醒你啊！温家这次要得不到这笔投资款，资金链就会断，甚至都会破产。好啊，那就破产倒闭吧。哎，你说什么？反正温家的家产也是交到这个私生子手里，既然我得不到，那就都别要。文叔，你打！哎，叔叔啊，你听爸爸说，江家这次的投资款对我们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重要。今天晚上亲家母在皇庭酒店庆生，你借这个机会啊，过去服个软，跟江总道个歉，好不好？再委屈你忍几年，好不好？忍几年再离婚，哪个女人不是这么？叔叔，不管做什么决定，都不要委屈自己啊！真心易变，但是握在手里的权利和财产
永远不会变。为了我，为了你妈，为了整个温，就连亲生父亲的爱都能抓。既然真心抓不住，那我以后就把温氏集团握在手里。你有没有在听我说话？听了，我不去。叔叔，温氏集团破产对你有什么好处？你就听你爸的吧，这男人啊，哪有不在外面偷腥的？这忍一忍啊，就过忍一忍就死了。嗨，你这孩子啊，胡说什么呀？这女人嫁谁不是嫁呀？受点委屈算什么呀？受点委屈你就让我嫁给一个得病的人？你们知不知道，江彦修在外面乱搞，感染上了艾滋病？说什么？江彦修得了艾滋病？这怎么可能？弟弟，你别这么紧张。姐看你平时也喜欢在外面乱搞，你可要小心一点了。最近爱说自己是第一次，其实身上携带传染病的女人可不少呢。不可能，我早就收敛了。最近半年我就跟可妮有过一次。不是，这个林英哥哥，这是我的第一次。第一次？那一抹血是我亲眼所见，不可能有假。可妮肯定不会携带神秘病毒。文叔，江彦修要是真得了艾滋病，就更不能跟他离婚了。他是江家的独子，你应该跟他共度难关。况且以江家的财力啊，这艾滋病也不是没有可能抑制住啊。温总，你真让我感觉到。站住！站住！我让你给我站住！要是不和江总复合，就别怪我把温氏所有的股份和财产全都给了你弟弟，一分都别想拿到。你不肯给我，那是你的事儿，最终能不能抢得到，那就是我的本事。逆女！喂？什么？秦氏集团愿意给我们投资？是世界100强之一的秦氏集团。能拿到秦氏集团的投资，我们温氏的前途不可限量的。你具体说说什么情况？秦氏集团最近想投资一个医疗项目，金额50个亿。昨晚上我把计划书递了过去，没想到今天就接到了入选的通知。秦总说晚上要去皇帝酒店参加这个宴会，让负责人过去详谈一下。好，知道了。哎呀，要是能被秦氏集团选中，我给我们投50个亿呀，50亿呀！哎呀，今天晚上好好的准备一下啊，务必要拿到和秦氏这次的投资和合作。就让某些自私自利的东西看看你到底有没有这个能耐。好，既然交给这个废物负责，那就别怪我了。叔叔，我知道你最近受了委屈，今晚的生日宴跟彦修一起过来，我有件东西想给你。有秦氏总裁的消息了吗？有，我打听到呀，对方刚从国外回来，而且呀，还跟咱们是大学校友呢。叔叔，你就放心去吧，秦总他肯定会选择你的，你就等着掐着你爸的命脉要股份吧。等一下，为什么是肯定？我随口一说，我先挂了。军师，怎么样了？温氏集团很看重这次投资款，这是叔叔跟他爸争夺股份的关键。他晚上呀肯定会去的。那我是立刻答应啊，还是等30秒钟答应啊？30秒钟会不会有点太久了？那我直接跟他签好了。秦总，您还是矜持点吧，可别又吓着他。您忘了7年前，流氓！
好，那我这次矜持一点。7年前您拿着戒指向他求婚的时候，我就告诫过你别心急，你不听劝，结果被他当成流氓。你这次要再失误，我可真没办法了啊！行，这次不会再有意外了。切记，别心急啊！着装得体，服表整洁，个人卫生。还需要准备一个礼物。礼物，助理，进来一下。秦总，去把温氏集团准备的合同打印出来。好。这次应该是万无一失了。昨天晚上在 KTV 划的皮外伤，怎么到现在还没有好？果然还是怀疑我，不能拖了，今晚就得让江彦修把合同签了。哎，何一，你说这是不是不太正常啊？可能是昨天晚上喝酒的原因吧。江总，你要是再担心的话，等宴会结束之后，我再陪你去趟医院好了。温叔要是有你一半懂事就好了。哎，待会儿进去知道该怎么说吧？知道，我会解释清楚我们之间的关系的。更何况我没有得艾滋病，温书记也就没有跟你闹离婚的理由了。进去吧。生日快乐！谢谢各位捧场。哎，江夫人，听说江总离婚了，我那正好有个侄女，除了长相普通，什么都好。哪天啊，带到江家让您瞧瞧。什么货色，也配做我的儿媳？是吗？那江氏集团那20亿的投资金，岂不是不投给温氏了？刚好我这有个好项目，想自荐一下。哎呦，这哪有的事儿啊！温叔和燕修啊，感情都好着呢。可是我听说，昨天温小姐连离婚证都甩出来了。哎呀，小两口闹点矛盾很正常，一会儿啊，他们俩就都过来了。妈，燕修，你怎么把他给带过来？温叔呢？你怎么把他给带过来？温叔呢？妈，这事儿我自有分寸，我已经给他通过电话了。他要是不想江氏集团的20个亿投给别人，他知道该怎么做。温书姐误会了我和江总的关系，我是来和他解释的。你最好是，我们江家门槛高，可不是你这种捞女能耐进来。打扮这么好看，果然是打算跟我服软了。叔叔，妈妈就知道你是个懂事的孩子。昨天拍卖会的事儿啊，我都知道了，的确是燕修做的不对。这男人嘛，在外面偶尔把持不住，这也很正常。他玩腻了就算了，你别老是揪着不放啊。过来。你就当给妈个面子，我让苏秘书给你道个歉。离婚的事儿啊，以后就不要再提了。温书记，对不起，我跟江总真的……如果伯母今晚让我来，是劝我们两个复婚的，我劝你还是别费心思了。复婚？
什么意思啊？江远修没跟你说吗？我们2个离婚证都已经办下来了。所以是真离婚了？你没听温小姐说吗？这离婚证啊都办下来啦。叶修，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妈，你别再乱胡说，我们根本没有离婚。温叔，你吵也吵了，闹也闹了，苏秘书甚至当着这么多人的面给你道歉，你究竟要做到什么时候？可我真的跟你离婚了。不可能！我根本没有签过离婚协议，就算有离婚证，也是你作假的。你就是干叔，你确定吗？5周年结婚纪念日那天，你为了救苏可音签下的那份协议，你忘了吗？现在把这份协议签了。我说了，苏秘书被人下了药，情况很严重，你能不能把这份协议签了，我就让你去。所以，江总，你没事吧？当时你跟我签的协议是离婚协议。是。为什么？你那时候就打算和我离婚了？你跟苏可音在办公室调情的时候，不是说了吗？我温书眼里熟不得沙子。那天在办公室，你都知道了，所以你就骗我签离婚协议。温叔，你真狠！你一点都不顾及我们5年的感情吗？这个贱人！哎呀，都是你干的好事儿。叔叔，这离婚的事儿不是2个人的事儿，更何况你跟叶修还有大学的情分呢。我跟江燕修的情分早就尽了。叔叔，我知道你自尊心强，可是你跟叶修都已经结婚5年了，这一旦要是离婚，你一个离异2婚的，上哪儿去找什么好男人啊？那就轮不到外人来操心了。叔叔，这是我们江家世世代代的传家宝，妈今天就把这镯子传给你，离婚的事儿啊，就此结过啊。温叔，我妈已经够给你台阶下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纪念日那天，你明知道我和苏可音没有发生关系，为什么还要骗我签离婚协议？就因为这点小事儿，非要对我这么绝情吗？小事儿。昨天晚上你跟苏可音又亲又睡，感染艾滋的几率又大了1半，你觉得这是小事儿吗？艾滋？你说什么？艾滋病？你说什么？艾滋？昨天是有人传江总的秘书有艾滋病，我还以为是假的，没放心上。他不会真的有艾滋吧？哎，我没有得病，我昨天和江总去医院体检了，体检结果就在江总手里。江总，叶修，他到底有没有得病？我证明，苏秘书根本没有得艾滋。倒是你，温叔，证据就在这，你还有什么好狡辩的？还真是他说什么，你就信什么。我不信纸面上的证据，难道信你造谣污蔑吗？温叔，你买通人给苏秘书下药，污蔑他乱搞染病，就没什么好向我解释的吗？叔叔，跟我服个软，把离婚的话收回去，我们还可以回到从前。不可能啊！那你就不想想温氏那笔投资款吗？
跟我复婚，就当做什么都没发生过。那20个亿我还可以投给温氏，否则我会当着你的面立马投给别人。那你投给别人吧。温叔，你真以为我不敢是吧？快签！签了这个字，我就能拿到20亿去国外治疗了。叶兄，你别冲动，温氏集团的医疗项目前景很好，而且咱们知根知底儿，投资温氏是最万无一失的。妈，苏秘书已经派人查过了，这家人工智能前景更好，我没必要因为一个不相干的外人，放弃更多有前景的项目，不是吗？叔叔，这合同一签，可就没有反悔的余地了。你确定还要这样闹下去吗？看来苏可英知道他的病瞒不了多久，想卷款跑路了。温叔，你现在求我还来得及。你签吧，我不在乎。好，很好，非常好。签了，20个亿马上就能到手了。好的，江总，我马上联系财务部走流程，把合作落实下来。温叔，现在你后悔也晚了。我怕后悔的人是你。20个亿的大项目，江远兄，你就这么信任苏可英？可英可不像你啊，你自私又狠辣，婚姻里受不了半点委屈。而可英呢，无论她什么时候都会替我着想。江总，刚刚苏秘书发过来一份合同，要求给一个海外账户付款20亿，财务部这边确认一下。付过去。好的，江总。一个区区20亿的项目而已，可英纯洁又善良，能力又强，我有什么好不放心的？到现在了，你还觉得他纯洁善良？昨天我都把证据甩到你脸上了，你竟然不去查一下苏可英的过往？夏衍修，这可真不像你啊！我确实让人去调查了苏可英，按理说也该出结果了。江总，让你查的事怎么样了？别让我查的那个女人实在是……这个资料你让自己看吧。怎么还有个录音笔啊？这是下药那件事的录音证据。看来这就是你买通林老板给可英下药的录音了。温叔，证据就在这儿，只要你向我服个软，我可以不当着大家的面打开。你就这么确定这里面的证据指向的人是我？你还真是不见棺材不掉泪啊！既然这样，那我就没必要给你留情面了。林老板，这是江氏集团的重要资料，只要你今天能帮我做这一局，我就把它低价卖给你。江氏集团的重要资料被卖了，这声音听着很耳熟，这不是勾引江总的苏秘书吗？你要是能再把下药这件事情陷害到温叔身上，那我就把我最珍贵的第一次给你。好啊，温叔的事情就交到我手里，保证不会有错。第一次，跟李老板也是第一次。苏可英，你这个贱人敢耍我！区区一份公司资料，只是第一次变成了无数次而已。江总怎么这么生气啊？那接下来的证据，江总怕是要支撑不住了。怎么回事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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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江总，这个苏可英前几年玩得很花，有不少人被她骗过，直到最近1年才刻意收敛。所以，他说的那
这些都是骗我的，向阳是骗我，洁身自好也是骗我，这是个贱人！他怎么敢的？你说苏可音骗了很多钱？对。那他刚才让你签的合同不会有问题吧？我也不知道啊，我只知道是个海外公司，其他流程都是他在负责。喂，江总，马上通知财务负责人，去收那笔20亿的大款。可是江总，苏秘书说那笔款十分紧急，在1分钟之前已经会过去了。你说什么？那就通知银行那边，我不管你用什么办法，必须把那笔款给我拦下来。怎么会闹成这个样子？这笔款若是拦截不回来，咱们公司的股价会崩盘的。不会的，不会的，那可是20个亿，苏可音没那个大量，没那个大量。他一个得绝症快死的人，区20个亿，他有什么不敢的？文叔，我承认我对你有愧，但我们好歹同床共枕5年，你就这么见不得我好是吧？可你现在看来确实不太好。你这手上的伤口从进门开始有1、2个小时了吧？现在还在流血，你觉得这是什么很正常的事情吗？恭喜你啊，已经成功被苏可音传染艾滋了。儿子，你不会真染上了吧？不会的，不会的，我不可能染上艾滋。妈，你看过体检单的呀？上面写的很清楚，苏可音她没病啊。光看他那份造假的体检单有什么用啊？不妨来看看我手上这张。这是江氏集团给集体员工的体检，江总要是和父母不相信的话，可以给人事部打电话问一下。还真的是得了艾滋。哦，这江总不会真的被他传染了吧？快离他远点！是我，你现在立刻马上给我查苏可音的体检报告。好的，正在查。你确定吗？确定。妈，怎么样？苏可音真的得了艾滋病。是的，怎么会这样？叔叔呢？都是真的。儿子，你糊涂啊！儿子，你怎么不调查清楚他，你就跟他搞在一起？你一旦要是被他感染了，不行，赶紧去医院，走，去检查他去啊！不会的，我不会染上艾滋的，我跟苏可音就那一次。是吗？总共就那2次，肯定没那么容易染上的。叔叔，叔叔，文叔，文叔，你别走。你嫌弃我？文叔，以前是我眼盲心瞎，错信了苏可音，是我误会你了，我求你，我错了，你原谅我好不好？你不是知道错了，你是害怕了。文叔，我跟苏可音就2次，我肯定不会染上艾滋的，你信我，你信我。这样，我去体检，等体检结果一出来，我们就复婚。啊，我发誓，我以后再也不会碰其他女人。啊，对，我去体检。叔叔，
一定要等我。叔叔，你是妈最心仪的儿媳妇儿，燕修她已经尝到教训了。等她体检结果出来了，你们俩就复婚啊！又作又闹，吵了2天，还不是给个台阶就下了。他配吗？你一个离了婚的二手货，你别后悔！早就对秦总啊仰慕已久，今天终于见到了。秦总，我敬你一杯。人呢？刚刚还在。秦总，您是有哪里不舒服吗？秦总，这就是秦氏集团的总裁，这都几点了，分离于人呢，白辜负了爸对他的期望。秦总，哦，是有点不舒服，我先去单独休息一下。哎，走吧，散吧。你好，秦总。你是？我是温氏集团的负责人。听说您最近有意投资医疗项目，您看，您要是方便的话，我向您介绍一下我们的项目。好。我们温氏集团目前是最有发展的公司，您可以看一下我们这个项目是这样的，包括我们的医疗一直都是。来，喝水。谢谢秦总。我这份详细的项目计划书，根据我的估算呢，如果我们能……你累了吧？来，坐。他刚刚有在听我说什么吗？怎么感觉怪怪的？温小姐，我有个问题想问你。您说。你还需要抑制艾滋病的药剂吗？他什么意思？难道他有抑制药剂？他不会是想卖给江远修吧？温小姐怎么用这种眼神看我？难道是我问的话太冒昧了？你这次要再失误，我可真没办法了啊！行，这次不会再有意外了。切记，别心急啊！我只是担心他被江延修牵连，需要抑制剂治病。难道我又心急了？秦总，您为什么会突然问这些？之前的拍卖会上，那支药剂就是我研发的。我看你很感兴趣，所以……原来您就是秦院士。没想到您在研发药剂这一块也这么在行。但那支药剂不是我需要的，我当时在意呢，只是不想让江远修拍到而已。原来他只是不想让姓江的买到。好，那你有需要的话，随时跟我说。好。要不我们再来聊一下我这个项目。
我们温氏呢，愿意拿出最大的诚意，在利润方面呢，我们好，那就55分。可我刚想说的是37，他7我3，他真的是秦总吗？答应的是不是太早率了？在这之前，我就调查过温氏集团的项目，确实很符合我们的招标选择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在……可以，那我们现在就签，我马上就通知财务批款。合同在哪里？我的意思是，9亿生变，我现在就方便签字。这跟我想的不一样啊，是不是太容易了？我来的着急，没来得及准备合同。没关系，我有。助理，温小姐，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。秦总，您跟温氏集团的负责人总共就聊了5分钟，这就定了，会不会有点儿？你也觉得聊得有点久了？他现在跟我握手了，是不是可以证明他现在并不讨厌我了？对了，秦总。我想，秦总，您能不能暂时先不要放投资款？好，还有吗？还有，秦氏跟温氏的合作，您能不能指定由我来负责？我知道这肯定是有点危。好，以后的合作我只认你。这个秦氏集团的总裁也太好说话了吧！我都还没来得及跟他介绍项目，他就直接签字了。宝贝呀，你就别纠结了，结果才是最重要的。有了这份合同呀，温氏集团的股份肯定是你的。好吧。你这个骗子！苏可嫣，她怎么会在这儿？当时骗我跟段延修签合同的时候，不是这么跟我说的。那20，你说好的跟我平分，现在合作款已经打到你的海外账户上，你翻脸就给我100万，100万你打算叫花子呢？你他妈还要不要脸？就100万，你爱要不要？那100万我连生活都不够，我还怎么保得过？喂，骗子，你不得好死！我该怎么办？我没有钱，该怎么跑到国外去找秦院士买药剂？那天拍卖会上的药剂可是拍到了1个亿啊！我哪有这么多钱去治疗？不行，我不能就这么认命。喂，凌云哥哥，你不是说那天下午我没有陪好你吗？那我在宴会厅的洗手间等你。难道是温凌云？宝贝儿，你知不知道昨天晚上那个小娘下水了？还真是温凌云，看来我给他的忠告，他是没听进去了。凌云哥，别这样，万一等会儿有人来了呢？害怕了，那我们去里面。哎，凌云哥，你来宴会不是为了找秦氏集团谈一个项目投资吗？
听说金额有50个亿呢。林哥，你带我一起去谈，好吗？着什么急呀？下了什么手他都给。记得昨天晚上你怎么答应我的？下一次是我主持。好像有人进来了。老板，可以我带你谈项目？只要骗到他手里的投资款，我就能去国外治病。那50个亿必须拿到。对了，听圈里人说江彦修最近被一个女人传染了艾滋病，你经常陪她出席活动，要小心。记住了，你是我的女人，是我吗？哼。可惜啊，弟弟，传给江彦修艾滋的人，就是你怀里的苏可音啊。苏可音，你一下子帮我报复了2个人，我都不知道该怪你，还是该感谢你。秦总，秦总，我来找你聊合作。你就是温家人？秦总好眼力啊！哦，对了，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温氏集团的大少爷，正跟他聊一下温氏集团合作的事情。哦，对了，这个是我找人做的项目计划书，您看一眼。你要是没什么问题的话，就把这笔资款给我们温氏。秦总，我是苏可音，我可以跟你仔细聊聊项目。滚！别碰我！秦总，计划书没写。秦总，什么了？秦总，我可千万不能跟苏可音有接触。江彦修犯丑，不懂珍惜，我不能步他的后尘。快开车！秦总，计划书没看到。秦总，什么情况？该死的温叔，一定是他的四处造谣我。看来只能另想办法了。温叔呀，肯定不会听我的话，希望凌云能够争口气，能够被秦总选上啊！凌云啊，肯定不会让你失望的。啊，不好了！温叔在宴会上跟江夫人和江总顶嘴闹脾气，江总当着所有人面把20亿的投资款都投给别人了。说什么？温叔没有跟江总复合，他还……哎呀！老公，这个逆女啊，逆女！温叔，你还敢回来？我问你，江总的20亿投资款是不是投给别人了？是啊，叔叔，这笔投资款对温氏集团有多重要，你是知道的。你怎么能这么自私，只顾自己的喜好呢？你太让你爸失望了。这个逆女！爸，这只杯子你还是想好了再砸，毕竟我手里拿着的可是秦氏的50个亿投资。你说什么？你把秦氏集团合作谈下来了？真的是和秦氏集团的合同。哎，但是怎么没有打款日期啊？因为秦总说了，我需要他什么时候打款，他就什么时候让财务打款。什么意思啊？意思就是秦氏集团的合作只认我一个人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啊！
叔叔，那你现在就给秦总打个电话，让他今天就把这个款打到温氏的账户上。你和江总的婚姻，你想怎么处理就怎么处理。爸爸以后啊，再也不逼你了啊！爸，你错了。现在被逼着做决定的人不是我，是你。什么意思？这笔50个亿的投资，我愿意给温氏呢，我才会给温氏。要是我不愿意，温氏1分钱都别想拿到。你敢？我当然敢。哎呀，叔叔，你别说气话啊！你告诉爸爸啊，爸爸怎么做，你才肯把钱打到温氏的账上啊？我要你在温氏全部股份。老公，你疯了你！你要温氏集团的全部股份？你在开什么玩笑？那些都是你弟弟的。老公，你说过会把公司交给凌云的。文叔啊，你知道那是不可能的，你换个要求啊！好啊，那温氏就等着倒闭吧。自古以来都是男人当家，林允跟你好歹也是有血缘关系的亲弟弟，你怎么能抢走属于你弟弟的东西呢？你还要脸吗？你在打我！老公，你看他打我呢！我看见了。以前是我没底气，如今我打你就打了，打你又能怎么样？原来这就是手握权力的感觉。文叔，适可而止啊！我跟你讲，公司肯定是要交到凌云的手上的，我最多可以给你10%，最多了，不能再多了啊！不行，不能给他。老公，我说他迟早也是要嫁人的，就我们儿子才有资格继承这些东西啊。那恐怕是要让你失望了。温凌云应该是没机会继承公司了。你别以为你谈下一笔投资款就能代替凌云的位置，你休想！我为什么要代替一个死人的位置呢？说话别太过分啊！爸，你觉得董事会高层会让一个艾滋病人来继承公司吗？胡说什么？你说凌云染上了艾滋病？你们聊什么呢？谁得艾滋了？儿子，这温书一回来就说你得了艾滋病，非让你爸把公司的全部股份都给他。儿子，你快跟你爸说你没有得病。你最近是不是又在外边胡搞了？爸，我没有胡搞，你能不能相信你儿子？温叔，你他妈疯了！你污蔑我的艾滋！今晚洗手间跟你在一起的女人是不是叫苏可音？你怎么知道的？因为传染江彦修得艾滋病的人就是苏可音。弟弟啊，弟弟，我不得不说，你选女人的眼光真是不错。你姐说的都是真的啊？不可能！你胡说，可音不可能得艾滋。才不会吧？艾滋病，良性，假的，一定是假的。哦，我知道了，爸，别信他的话，他肯定是觉得我要跟他抢公司，所以提了这么一张病历单。假的。你就这么笃定是假的？他是不是跟你说他是第一次啊？凌云哥哥，这是我的第一次。这你也知道？因为他跟江彦修也是这么说的。不对，忘了告诉你，
他跟所有老板都是这么说的。他可骗我，他根本就不是这意思。姐说的都是真的，你真的在外边乱搞，染上了艾滋病，你染上了病这个孽障，我打死你了！我是受害者，我也原谅了呢。老公，你与他从小同室厮守，你是知道的。他也是被那个小贱人骗了，你不能因为这点错误就把公司交给外人啊！什么？啊！你要把公司给文书？你答应过我，公司是要给我的。还想着在这争家产呢？我要是你啊，我恨不得现在立马跑到医院去检查。毕竟江彦修染上艾滋病，已经在医院救命了。染上艾滋病，江彦修都住院去了。医生，快给我儿子抽血检查。抽血。这边啊。叔叔，我就知道，你心里肯定是放心不下我的。我已经让院长加急体检结果了，我肯定是不会染病的。等体检结果一出来，我们就复婚啊！江彦修，不管你有没有得病，我们都不可能。为什么？就因为我仅2次没守住底线，你就要跟我划清界限啊？你就不能当做什么事都没发生过吗？那你能假装没得病吗？够了，文书，彦修跟那个女人只不过有2次，哪那么容易得病？体检结果出来了。叔叔，你不就是怕我染病会连累到你吗？现在体检单就在这儿。妈，我告诉他，我根本没有得病。妈，体检结果有什么问题吗？彦修，你确诊艾滋病阳性，你怎么会这样呢？怎么会这样呢？怎么会这样呢？我跟苏可一明明就2次，怎么可能会染上艾滋？怎么可能？这医院是温家的，是不是你？是不是你让医院动了手脚？艾滋病会导致凝血障碍，你这手掌都流血流了1下午，难道还不够证明？所以，我真染上艾滋病了。我不过就是犯了2次错，老天爷你就这么惩罚我？苏可音这个贱人，要不是她，你怎么会染上这种病呢？儿子，这可怎么办呢？苏可音这个屠夫，我不会放过她的，不会放过她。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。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正在。操！他把我拉黑了。江总，不好了，江总！什么事儿？公司打给海外那笔款，银行拦截失败，那20个亿第一时间就被转移走了。也就是说，钱款没有回来，血本无归了。苏可音，我自认为对你仁至义尽，你怎么能这么害我？唐总，还有一件事儿，公司什么？公司的核心资料被林氏集团窃取了，导致公司股价暴跌，资金链断裂。要是再想不出办法，张氏集团可能有破产的风险。
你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核心机密？这是江氏集团的重要，只要你今天能帮我做这一局，就是天价半百的低价卖。你肯定是你买的！你这个，你怎么样了，儿子？是我的错，我就为了一个满口谎言、不知检点的女人，把我自己害成这样。还伤害了我最爱的人，叔叔，我已经尝到恶果了，我知道错，我求你不要离开我，你知道的，我不能没有你，我不能没有你啊，叔叔！叔叔，就当妈求求你了，你就原谅天叔吧。叔叔，你如果是把我传染给你，我发誓，在我治好之前，我绝对不会，好吗？萧炎兄，你真令人作呕。不要走！江总。蒙天保佑，我儿子一定会平平安安的，不会染病，不会的。哎，医生，温总，你要做好准备。结果显示，温少爷确诊了艾滋病。我这个孩子，怎么会变成这样？都是挥泪军人，怎么能接受艾滋病人急诊公司呢？不是姓苏的那个害人精！要想有办法能够救救我儿子，我们有钱有钱。温总，绝症是治不好的，只能医治并发。国外倒是有一个秦院士，他研制了艾滋病的抑制剂。如果你们能够见到他，或许有机会一辈子都不会并发。抑制药剂，你说的是真的？是，但是秦院士神秘莫测，想要见他一面，简直难如登天呀！温总，恐怕你还是需要做好被拒绝的准备。老公，李玉还年轻，他补了天宝就回来呀！爸，我不要走，谢谢院士，我要活命！快走！你看看你干的好事儿！秦院士一面难求，我连他是谁我都查不到，我怎么帮你？我认识秦院士。认识？我不仅认识，我还能要到一支抑制药剂。当真啊？姐，之前是我嘴贱，说了很多伤害你的话，我该死，我该死。但咱们毕竟是亲姐弟，你会原谅我的，对吧？我当然会帮你了，但前提是我要温总在温氏集团全部股。全部？那可是53%，你疯了？我没疯，但是你病了呀，弟弟。不行，我不同意。叔叔，做女人不要太贪心，
温氏集团是你爸留给你弟弟的财产，你怎么能惦记你弟弟的东西呢？爸，秦氏集团50个亿的投资款，还有温凌云的命，你怎么说？那我要是不答应，那我就会把温凌云得病的事儿宣扬到董事会。我想，高层应该不会让一个得病的人来继承公司吧。还有，这50个亿的合同，我就会把它撕毁。爸，你知道我的，得不到的东西，我宁可毁掉。文叔，你敢？那你就看我敢不敢。我同意。爸，你说过公司是要给我的，给我。我说你告诉我，这种病能不能活到1年都不知道，你还要继承公司，你给我闭嘴！既然爸答应了，那就把这签了吧。既然爸答应了，那就签字吧。签字不行，签之前我要先见到秦院士。行，秦院士，明晚7点，你有时间吗？我想约您吃个饭。吃晚饭？这算不算约会呢？还有21个小时，来得及准备。秦总，文件还没签。你去云顶餐厅订个情侣座，买一束花，再给我找几个造型师来一趟别墅。另外，明天公司无论出了什么急事，都别来打扰我。是。秦总平时不这样。秦总，你已经试了10多套了，要不就这套？这衬衫扣子的款式过于简单，很像7年前他第一次见我时穿的那件，我怕他会勾起不好的回忆。那试试这件。姓姜的就爱穿这个颜色，我绝对不能步他的后尘。那这件呢？算了，就他吧。温小姐，你来了，坐。秦总，本来我不该冒昧约您的，但这件事儿只有你能帮我。上次您在宴会答应我的事儿还作数吗？作数？什么事啊？你说医治药剂，只要我需要，您可以随时给我。当时我弟得了艾滋病，需要医治药剂，他现在就在门口。您看，秦总，您可以帮这个忙吗？好，我帮你。那我让我爸他们现在过来。秦总，是你？这位呢，就是秦氏集团总裁，同时也是研发出抑制药剂的秦院士。你是秦院士，这么年轻啊？秦总，秦总，救救我吧！秦总，我现在是让个女的骗了，她把我感染艾滋。温少爷或许求错人了。我已经答应把试剂都给温小姐了，你要求的应该是她。
姐不求你了，你就求就不必了，还是用公司的股份来换吧。爸，这下可以签字了吧？远儿，齐院士，我吧，妈，我把温氏集团53%的股份抢回来了。从今以后，再也没有人能让我受委屈。秦总，谢谢您。跟秦氏集团的合作，我思来想去，还是觉得不能占您便宜。我想还是把利润比例调一下，3-7分。不用，就按55比例来。可这个比例分配明显不公平，他为什么对我这么好？难道温氏集团的项目很好，你不用觉得是便宜了我，是我该谢谢你，给了我这么好的项目。哦，我想起来了，我们温小姐，你有没有被烫到？我抱歉，我不是故意的，你听我解释，要不你还是打我吧。我不是故意的。原来是你，7年前在学校，当时你都想起来了，你听我解释，我当时真的不是故意的。我知道你不是故意的，后来我闺蜜都给我解释过了，我只是很意外我们曾经见过。那所以你还会怪我吗？当然不会怪你了，毕竟你还帮了我这么多忙。你是谁？为什么跟我老婆在一起？我记得你跟温小姐已经离婚了，再叫老婆不合适吧？她是谁？这是我的私事儿，建远兄，你没有资格来质问我。我没资格。我跟你结婚5年，凭什么没资格？我从来都没答应过跟你。温叔，你打我骂我都可以，但我求你别用这种眼神看我。我知道错，我给你跪下，我给你跪下。温叔啊，我真的知道错，我求你不要离开我，好不好？你还记得你求婚的时候对我说的誓言？我发誓，这一生只会忠于你一人。如有背叛，就让我得绝症而死。你说这辈子只会忠我、爱我一个人，如有背叛，就会得绝症而死。如今你得了艾滋病，还真是老天给你的报应。这就是我的报应。建远兄，辜负真心的人，不配得到原谅。我永远都不会原谅你。我说，我说，我错了，我错了。秦总，秦院士，求求你救救我！我知道拍卖会上的那支药剂是你研发的，我得了艾滋病，你救救我！啊！别碰我，温小姐，我真的不认识他。温叔，这个贱人，我就知道是你在秦总面前说了我的坏话。你自己没本事，留不住江夜修，就想要来害我吗？毁了你！如今你都已经得了艾滋病，我有什么？你闭嘴！那天在拍卖会上，你明明知道我染了病，却还要挑唆江总把那唯一的一支药剂给摔碎了，害得我只能白牌得死。现在我好不容易找到齐院士，你又要在他面前败坏我的好感，你难道就不能善良一点，放过我吗？败你好感，苏可嫣，你配吗？混账！你不让我活，我也不会让你好。我杀了你！
苏可音，我已经报警，你刚刚的行为已经构成了故意杀人，进去好好反省反省。秦总，我们走吧。文书，我杀了你！苏秘书，你想去哪儿啊？江总，你想干什么？你把我害得这么惨，你说我想干嘛啊？害得我染上了艾滋病，生不如死。海外公司明明是个空壳子，却骗老子签了20个亿的投资合同，仗着我的信任，把江氏集团的核心机密卖给对家。江总，你听我解释。不是这样的，江总，我也是被人骗的，江总，你听我解释。解释，江氏集团泄露核心机密，导致股价暴跌，面临破产。你现在来跟我说解释，老子恨不得要了你的命，要了你的命！江总，我求求你饶了我吧！我饶了你，谁饶了我呀？谁饶了我呀？老子没了，身体毁了，就连温叔都跟我离婚了，我什么都没了，什么都没了，都是你害的，宋可言，都是你！狗爷，不打！住手！江元秀，你不能搞死！带走！叔叔，如果有下辈子，我发誓，我江夜秀不会再辜负你。可是恐怕你不会再愿意跟我有下辈子。在想什么？我在想，真心易变。我跟江夜秀不过5年，没想到结局闹得这么难看。你觉得真心易变吗？但我觉得易变的不是真心，而是人。江燕修是易变的，但我不是。我其实从7年前在上学的时候就喜欢你，都说7年之痒，可是到了现在，我还是很喜欢你。所以你愿不愿意给我一个机会？叔叔，不管做什么决定，都不要委屈自己啊！真心易变，但是握在手里的权利和财产永远不会变，记住了吗？什么都会变，只有握在手里的权利跟财产不会变。秦总，谢谢您这7年对我的喜欢，但是我……等一下，这是我名下所有的房产跟商场产权，这是秦氏集团股份转让协议和信托基金，这是我名下的储蓄卡，密码都是你的生日，这些全部都给你。还记得之前你闺蜜跟我说，权力是女人最好的补品，我相信了。她还跟我说，恋爱脑是男人最好的加州，我也很认可。秦总，这些我是不会要的，而且你也不用对我那么好。我不需要你答应我，我拿出这些，只是希望你别着急拒绝我。我可能不会再结婚了。那你就踩着我往上爬，去争一争京圈第1首富，我也心甘情愿。这1年的时间里，温淑女士带领集团创下了近100亿的利润，
股价更是上涨了70%。现在我宣布，金集团的董事会决定，总裁一职将由温书女士接管。大家掌声欢迎温书女士上台致辞。爸，这就是你选的好继承人，这不到1年的时间就把你给挤下来了。这以后啊，我们得看着他也伺候日子了。林云，经历了这么多事儿，你也该长大了啊！果然，咱俩的罪是要还的。罢了，终归是我对不起他们母女。感谢大家对我的信任，我相信我可以带领温氏集团走得更高、更远、更加辉煌。恭喜文总！温总众望所归。 쳐다보지마 그런 눈으로 사랑했을 뿐이야 우리 욕하지 좀마 보이는 대로 조금 다를 뿐이야